下辈子不易，还能遇见你，所以我很珍惜我的你。来了。哎，老妈，等会儿，老爸还在上厕所呢。再说了，这一个菜也不够他吃啊，你去帮他再烧个菜吧。哦，行，那我去。当儿子的得一碗水端平。老爸天天欺负妈，我都是看在眼里的。今天就好好教训一下老爸。这个鸡骨头就用来做障眼法，我那个猪老爸最贪吃了，他待会儿肯定抱着砂锅不撒手。你别笑。坐下转一个吗？你坐位置，你找错店了，我也是坐位置，下次不要再坐了。烦死了。知道了。怎么就一个菜呀？这一个菜怎么吃呀？一天天的，哎，真是欠揍。老公，这还有菜呢。这还差不多。哇塞，这什么？儿子，这卤鸡腿啊？你搞错了吧？你卤鸡腿放在这边，哪里我眼前的？就他想吃卤鸡腿，我吃卤鸡腿，我也想吃啊。你吃不吃？有面条你吃不出来，还想吃我卤鸡腿？你就是吃面条的命。哎，这菜给你，这菜给你，快吃。哇，这鸡腿好香，我尝尝味道来了吧？你看老妈眼睛都直勾勾的看着呢，老妈还想吃的呀。有道理。看什么看？你面条吃你不出来，还想吃我的鸡腿？真是的。一会儿再吃。来了，我这老爸是真好忽悠。哇，我就知道儿子对我最好了。有人。趁老公还没发现，赶紧把肉吃了，省得一会儿他来抢。要是被他知道的话，那我可就没得吃了。哇，这鸡腿好，这玉米羹也太好喝了，喝上一口身上都暖暖的。快点吃啊！给你吃啊，我再吃。Cool。来，过来。我知道啊。你是真烦人啊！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吃饱了。老子，我吃我的鸡腿了。哎，吃鸡腿喽！哈哈。哎，肉呢？肉呢？肉呢？喜欢吃了，知道肉了。啊，不是吧？